东西。你为什么不笑？烈焰随我而舞，嘿，哼，嘿，准备好迎接盛宴了吗？又见面了，大块头。有想我？你装什么死啊？要小心哦！来暖暖场子！嘿，好雷的，喜欢吗？嘿呀，呵，为什么不笑？退后退后，来暖暖场子，准备发车。哎呦，前面是不是有个人？速战速决，去看看吧。谢谢你们，看来我运气还不错。啊，又来一队。还没结束吗？不用担心，交给我们吧。注意安全。谢了，亲爱的。谢谢两位好心的小妹，哦，还有你这头可爱的小帮布。不管是谁都会这么做的。嘿，您谢伯尼斯就行，倒不用谢我。您真没事吧？这么大岁数，被乙还来上一下，可不是闹着玩的。太太，我看这位奶奶硬朗得很，精神头比你好多了。小嘴真甜，多说这种话我爱听。等我90岁的时候，要是也能像您这么精神就好了。我可没有90岁呢。伯尼斯，这是你的名字吗？这次多亏你救了我，我想做点什么来感谢你。你在哪里工作？我给你写感谢信。因为好人好事收感谢信，对外环的机车队来说也太不摇滚了吧？是吗？难道要谈钱？钱我倒是有很多，可是不行，钱无法表达我的感谢之情。哎，等等，你先别这么快下结论。伯尼斯，喂，伯尼斯，说句话呀！您说的对，完全用不着给钱。我们救您的时候完全没想那些事。您今后保重身体，健健康康的活到90岁就行了。我可不只想活90岁。
不过你这小姑娘人还真不错。好吧，就把这东西送给你吧，这可是能带来幸运的好东西。这是彩票，之前路过彩票站的时候随手买的，号码是亲戚的店员帮我选的。买的时候我就觉得手掌发烫，感觉很好。活了这么大岁数，我很明白那种感觉，不是别的，就是福至心灵。这一注至少能中个200万。哇，200万！我要包一个标准泳池，灌满燃油饮，然后让佩佩教我游泳。我也不会游泳啊。你已经开始上头了吗？上将，我们在想一样的事吧。是那张彩票让伯尼斯头脑发热的事吗？当然，不管不顾的乐观看待一切是伯尼斯的可爱之处。我很喜欢他这一点，所以不想看到他沮丧的样子。现实总是让人沮丧的，不是吗？虽然很麻烦，但还是由我来提醒他现实的一面吧。哟，你们回来啦！猜猜我在想什么？3、2、1，猜对啦！我在想250万巨额奖金，我们三个该怎么分的问题。我们只离开10分钟，幻想中的奖金就已经涨了50万。啊，我的股票也这样该多好！我还以为派派会很开心的。你平时不是很喜欢和其他卡车司机聊彩票吗？我们喜欢彩票，又不是喜欢这张让我们花钱的小纸片，喜欢的是背后的奖金啊。伯尼斯，听我说，买彩票是科学，也是玄学，但归根到底是95%的科学勾兑5%的社会黑暗，懂？啊，哈哈，完全不懂。唉，希望你永远不懂。水太深，我没法说得很细。不过，随手投一注还是店家选号，中小奖的可能性尚且微存，大奖绝不可能。不是还没开奖吗？现在说不可能，为时过早了。别说这种，虽然是对方赛点，但我们还没输的运动漫画台词啊！下过注的都知道，奇迹般的逆转胜利还是漫画里最多。你让我看看这张彩票啊，票面上的时间还没有磨掉，应该就是今晚开奖。在电视上吗？那我要蹲直播。商家，跟你商量件事，这张彩票几乎不可能中奖，我不想让伯尼斯失望时一个人待着，所以伯尼斯，我们去6分街的录像厅一起看开奖节目好吗？我们会陪在你身边的。
奇迹与魔法或许真的存在。这张彩票中奖了，而且还是300万的头奖。300万，丁尼！哇哦，这个数字真不错，我们三个人刚好一人100万。不是，等一下，你说要把奖金跟我们平分，是认真的？当然，那位老奶奶感谢的是我们三个，既然是她送给我们的彩票，奖金当然要分三份啦。伯尼斯，怎么了？没什么，我们伯尼斯真是个好孩子呀。伯尼斯，谢谢你，不怕告诉你，这笔收入真是帮大忙了。忽然开始夸我了，我只是做了谁都会做的事而已。换你们两个拿着这张彩票，也会做同样的事吧？绳匠会怎么做不知道，我还真不好说。我的心大概已经污浊得像卡车的排气管一样了吧？伯尼斯的心还跟卡车的前灯一样闪耀呢。卡车最性感的部位不是前灯，而是引擎吧？什么时候我的心可以像引擎一样轰隆轰隆的呢？年轻真好。哎，不说这个了，刚才我看节目，奖金似乎过段时间才能发放。那我和派派先走了。神将，谢谢你今天的招待，等到兑奖那天我们会联系你的。放心，这么重要的彩票我一定会好好放在身上，不会弄丢。别说这种不吉利的话呀，保险起见，彩票还是我收着吧。这么久，他为此找人靠海的。因为太太肯定就在附近，听得到的。不是他们威胁华商大钢牙，我才不想。一起喝最美味的燃油饮吧。
这群家伙我还有点面熟呢，都是在外环讨生活的可怜人呢。抢那张彩票可不仅是为了付给全期的那笔抚养费而已，更重要的是为了守卫我们的家园。 好厉害，自己孩子的抚养费还要用别人的彩票钱去付，心中竟然还惦记着守卫家园，你真是个英雄，孩子会为你骄傲的。相信我，伯尼斯没有恶意，他平时也这么说话。我明白我可能不是女儿的好父亲，但我生长在外环，我的灵魂深深爱着这片荒野，我也爱过我的前妻，但最爱的还是这片荒野，我会用生命守护它，哪怕有什么中了亿万大奖的燃料疯子想买下整块地皮做自己的燃料实验场，我也会舍命抗争到底。什么燃料疯子居然比我还厉害？哎，能带我认识认识那家伙吗？我想他说的就是谣言中的你。哎，我？可我不会做这种事的。说起来，外环的地皮该向谁去买？而且，奖金也没有亿万那么多。区区300万，区区300万啊！要是有了300万，给那个女人的抚养费就……大哥，现在不是聊大嫂的抚养费的时候吧？你似乎错信了谣言中最夸张的那个版本，其实人家根本就没有那样的计划。我这么一想，火烧外环好酷啊！伯尼斯，悠着点儿，误会好不容易要解开了。看来我们是白跑一趟了，大伙都是饿着肚子来的，本来想靠这张彩票翻本，现在看来只能饿着肚子回去了。没事大哥，没想到现在也没关系，兄弟们的低血糖已经好很多了，不会像上次敌机那样晕倒在一海窝里了。等等等等，明明被找麻烦的是我们，现在这副谁恶谁有理的气氛是怎么回事？我们成坏人了，莫尼斯你倒是说句。好，决定了。敢问你决定了什么？当然是在第一届伯尼斯杯7天7夜无限畅饮狂欢嘉年华上提供自助零食。也对嘛，光是喝燃油饮心脏会受不了的。我是错过了什么吗？这第一届，第一届伯尼斯杯7天7夜无限畅饮狂欢嘉年华，这啥？我居然没说过吗？啊，我居然没说过。不过没关系，现在说也是一样的。我打算用属于我那100万奖金买出各种风味的高级燃油饮，请外环的大家痛快地喝上7天7夜，怎么样？大家一定会很开心的吧？这是真的吗？免费的燃油饮和零食，兄弟们都可以去。大哥，您不是在做梦，这可是卡里东之子的布尼斯亲口答应的。没错没错，你也可以带着你的前妻和女儿来，
你女儿多大？昨天是她的四岁生日。我先帮她预定第20届伯尼斯杯入场券。早知道你是想用奖金做这种好事，我都做了什么呀？居然妄想抢劫您这样的金发天使，这样纯粹的圣人。要不是饿得没力气了，我们真想把您抛起来欢呼。哇，我超级想被抛起来，下次见到我一定要抛，约定好了。下次一定，下次一定，那我们就先走一步啦。再见，神教授最近的空洞出口在那边啊。听到了吗，派派，说是要把我抛起来欢呼，果然大家都是好人呐。我有点不知该说什么了，神将。伯尼斯，你说你想把属于你的100万奖金全部用于举办燃油影派对，是说真的吗？当然了，在还没有100万的时候，我就一直想这么做了，大家一定会很开心的。难道你们也想要这个创意？都开燃油影派对也不是不行，不过不许叫伯尼斯杯，名字要换一个。你大可放心，我们绝对不会想做类似的事。和你相比，我和神将在这方面绝对是普通人，普通的不能再普通。我们有很多想做的事，有很多需要用钱的地方，我们的钱会花在改善我们自己的生活上，对吧，神将？神将，最近如何？发生了这样那样的事，总之别提了。怎么回事？气氛像粘在粘鼠板上的苍蝇一样沉重。上次各拿100万奖金告别回家时脸上的笑容，现在去哪里了？成年人的笑容可是会和钱一起消失的呀。钱没了，100万扣掉税也是巨款。这就没了啊！我知道你最近在改造大钢牙，难道改造成丁尼动力的了，必须烧钞票才能跑？虽然不是，但也差不多了。你知道我一直想让大钢牙的性能更好，这次手头一宽裕，马上就在市面上找起了最好的零件。这时有人找到我，说有一台顶级的卡车引擎，来源只能说很有故事。
那可真是个美人，我一剑就拿下了，一口价都没还。给大钢牙安上后，那天的试驾会，波尼斯你也在吧？我还记得，现在的大钢牙全速不输给机车。可惜那天跑了3公里就没油了，不然我真想开上一天。这就是问题，我用了最好的燃油，但因为那台引擎牺牲效率换取了爆发力，再加上车体和货物本身自重太大，加满油也只能跑3公里。大钢牙现在用的燃油好像确实是这样。3公里，要改坐班车了吗？当然不能一直这么下去，我也考虑过换回引擎，但是当我开过那么快的大钢牙，摸着方向盘的时候，我就知道我和他都已经回不去了，所以只能设法补救。是我是病急乱投医也好，我买了市面上所有奇迹银巧的节能配件，自行1小时1万丁米的专家，试着自己改装那台引擎。嘿，长话短说吧，钱少光，效果几乎没有。感人的故事，简直就像不放弃绝症妻子的丈夫一样。不许说我妻，不是，不许说我的车得了绝症啊！派派你，真不容易。来之前没想过，我居然不是这里最值得同情的一个。神将爷，我倒是知道你们新爱丽都市民要缴纳的税金是我们的几倍，可就算这样，你们的小车改破天去也花不了几个钱吧？虽然没改装车，但也剩不下来，税高的离谱不说，交完拖欠的电费，朋友又来借钱投资。我还以为咱们这个条件的人最不该碰的就是投资，何况还是借朋友。往好处想，奖金并没有消失，只是变成了债权。如果像伯尼斯一样积极乐观，心存希望，说不定还有见到钱的一天呢。又夸我了，嘿嘿，谢谢。是不是？好吧，是在夸你。现在看来，确实是你把这笔奖金派了更好的用场。而本以为能用这笔钱彻底改变生活的我和神将，似乎改变带来的惊喜只是一瞬，随后的日常却因为这改变变得更沉重了。神将要日夜担忧那笔投资的回报，我则为大钢牙的续航问题焦头烂额。为什么会这样呢？伯尼斯，你在花掉那笔钱的时候到底在想些什么？想什么？我好像什么都没想。为什么你们总能发现生活中那些想要改变的事？是因为聪明所以擅长观察吗？我的生活没有任何缺憾，想要的东西已经全部得到了。我有燃油，有燃油瘾，有着世界上最好的朋友们。如果出现新事物，我会接受，就像能和神将你成为朋友，我超级开心。可我也知道你喜欢的就是这样的我，所以我也不会为你，为任何人或事改变什么。也就是说，虽然我知道你们两位心情不佳，还是要托你们去做委托，说不定活动活动身体，心情也就跟着好起来了。好吧，为了下个月的电费，我会努力的。
一起喝最美味的燃油饮吧。刚才我说了个啥？说上去看看吧。开门快看，又是那个奇怪的敌人。小心应战。这两位善心的年轻人，还有这头可爱的小帮布。您没受伤就好，不管是谁都会这么做的。等等，只有我有这种感觉吗？总觉得这位老爷爷为了表达对我们的感谢，马上会掏出一张彩票。你为什么会知道？我还没掏出我拿得到护身符的那张幸运彩票呢。还真是啊。这是年轻人流行的整人游戏，还是我的盼盼果然没错，末日要来了，新爱丽都政府在监视每一个人。啊，命运真奇妙。您先别急，我向您保证，至少我伯尼斯绝对不是政府特工，虽然我不能替我身边这两位保证。我们认识很久了吧？你倒是替我保证一下呀！好吧，看在你长得像我初恋情人年轻时样子的份上，信你。来，年轻人，收下这张彩票吧，这可是能带来幸运的好东西。谢谢你，这是能中300万的奇迹彩票吗？奇迹这种东西，何止区区300万？自从把这张彩票带在身边，我就从没遇到过不顺的事。这爆棚的幸运能量，恐怕3000万都不止。好棒！3000万，够不够把火山改造成燃油引喷泉？3000万，别说3000万，只要分我1000万，大钢牙的问题一定能迎刃而解。为什么连派派也上头了？冷静点啊，两位。可我确实感应到了这张彩票上的幸运能量，热热的，有点粘手。那应该只是老人的手汗吧？醒醒啊，伯尼斯！哎，神将，别考虑那么多了。即将到来的3000万，一定可以抚平成年人疲惫生活中的所有伤痛。现在是欢呼的时候，如果在车里，我会拼命按喇叭的。不好，派派的瞳孔都变成钱的形状了，这种症状我之前只在一个人身上见过。我要成为盛满燃油饮的火山湖里的湖之女神。你掉的是这瓶经典陈酿，还是那杯决斗者特调？大钢牙，
等着我，我不会放弃你的，我一定会让你成为外环史上最棒的卡车。神将，别发愣了，虽然开奖节目直播时间已经过了，但是没关系，我们找一份报纸就能确认中奖号码。我和伯尼斯先去找报纸，我们会等你来确认这奇迹的一刻的。神将，有没有什么好消息要告诉我们？虽然有好消息，但也有个坏消息。我个人强烈建议先听坏消息。不不，我要听好消息。最近我的生活也该发生点好事了吧？我也要好消息，我永远都是先听好消息拍的哦。这样嘛，好吧，好消息是这张彩票确实中奖了，而且是头奖，奖金3000万。我就知道，我就知道。两位，先别忙着高兴，还有个坏消息，这张彩票是一年多之前发行的，我确认了发行方的规定，兑付期限是一年整，早在一个月前，最后期限就截止了，这3000万奖金已经回归奖池。好可惜，也就是说，这3000万已经跟我们一点关系都没有了。不过换个角度想想，没准之前我们中的300万大奖就是这3000万的一部分呢。怎么样，拍拍，这么想就开心多了吧？就是嘛，拍拍开心的笑容和清脆的笑声，我最喜欢啦。拍拍。你还好吧？你的失望我完全可以理解，这种时候不用勉强自己也可以的。我早该知道世界上哪有那么容易的事，我竟然曾经以为自己全都明白，现在想来我明白个……哎，抱歉了大钢牙，我会为你换回旧引擎，我也会回归旧人生。不也挺好吗？毕竟世间所有冒险故事结局都是复归日常。听不懂，但有一件事我懂，你的引擎可千万不能换回去，不然我彻夜研究的新燃油配方该怎么办？你说什么新燃油配方？哎，我居然没说过吗？上次试驾后我也在考虑大钢牙燃油效率的问题，比起硬件，燃油的问题还是燃油来解决比较快吧。今天早上我已经用大钢牙试了下我的新配方，结果呢？勉勉强强吧，比起旧引擎耗油快了大概10个点，配方里稍微多加了点好东西，成本也会有差不多幅度的提升。但是为了大钢牙的最佳性能，我知道派派你一定会买账的。没错，这样大钢牙耗油的问题就解决了。我懂我懂，你现在最想做的事一定是狠狠地试驾一圈验证一下吧。我的试作品应该刚够加满油箱，我这就去加，你等一下。真是个神奇的家伙呀，富贵日常结局之所以有魅力，也许就是因为日常里有像伯尼斯还有神将你这样的朋友在吧。唉，比起一夜暴富改变人生后变得孤独，没准这样也不错。不行，我还是很想要暴富，怎么办？怀着对不劳而获的妄想生活，
会不会太折磨自己了？平静的日常也很值得珍惜，毕竟不知什么时候平静就会被打破。真有道理，比起像我一样市侩的家伙，幸运之神可能更想眷顾你们这样知足又纯真的人吧。油箱加满，大钢牙冲！我去了，神教你自便。放心，下次伯尼斯再去空洞里救老人，我会记得叫你的。